8点34分的时候录制的啊。刚才我听着那个江海潮生那个第6集的，我只听声音了，我就睡觉了啊，只听声音。我听着就很快，1分钟之内、1-2分钟之内就睡着了。自己知道自己打呼噜，打呼噜的声音不在鼻子里边，是在那个嘴唇，不是在舌头上面或者在舌头的下面啊。我自己感觉我自己很放松的就开始打呼噜了，不过我马上又意识到了就醒了啊，是这么回事。自己感觉到很放松啊，很放松的时候就好像人一放松以后，身体不受控制以后，就开始打呼噜了啊，打呼噜啊，确实，那个打呼噜同平时不一样，不是从鼻子里的，而是嘴里的啊，嘴里的，人很放松啊，想要讲一些事情了啊，准备到后面的演讲了啊，准备到后面的演讲啊，所以我自己就知道，那不是打呼噜啊，说是打呼噜，实际上这不是真正的打呼噜，是空气从舌头上面，或者有时从舌头下面穿过一点在演讲，准备着后面的演讲，告诉人家那个8月6号和8月9号及其后来的8月17号的事情啊，要做这个准备了，好，再见。